这是台东太麻里的，树葡萄这些花儿非常的漂亮，这些在开花了，看到在莲花里面的莲花池，也希望透过回到故乡都能够如同美丽微妙，让自己可以活得更灿烂。只有跟大自然相为合一，就如同觉悟的佛陀，让我们了解到一切唯心，这个心要像虚空，大自然这么大，很好。阿弥陀佛。树葡萄花。